我看小慈和三郎还有子明相聊甚欢，还以为他们之中有你心悦之人呢。我没有心上人。黑夜的房中有何动静？熄灯了。姜慈呢？应该还在吧？还在里面。少君还没休息啊？小慈未归，我心难定。夜深了，回房休息吧。崔大哥，你买的这荷包真好看，真有眼光。谢谢。原来不是送给江姑娘的。惭愧，崔某是看着荷包和先前拾得的遗物很是相配，便买了下来。魏某还以为像崔公子这样的谦谦君子都是路不拾遗的，结果我也是真的想再见到那位姑娘，亲手把这纸蜻蜓还给她。我看看，米不有出，响客有终。这句话的意思，世间万千，往往能有一个好的开始，却鲜少能善始善终，有一个好的结局。三郎也在。少君还没休息啊？小慈未归，我心难定。夜深了，你都叨扰三郎子明一整晚了，回房休息吧。坐吧，以后莫要再把披风借给别人了。你的身子也不是铁打的。是。秋风寒凉，暖暖身子。多谢侯爷。小慈不太喜欢喝姜茶。哦，刚才吃太饱了，喝不下了。看来小慈今夜玩得很开心。小慈今夜是和三郎一道游玩吗？你二人何时变得这般熟悉了？哦，就是碰巧遇到了。指挥使也是看在侯爷的面子上，才对我诸多照顾。我看小慈和三郎还有子明相聊甚欢，还以为他们之中有你心悦之人呢。我没有心上人。侯爷，那你早点休息，我先走了。这段时间还请小慈宿在我的房间。为何？都先退下。三郎此次来南陵，明面上是助我查案，实则是监视我在南陵的一举一动。陛下也有意测探我是否有儿心。三郎聪明至极，绝不能让他看出你我之间的破绽。我知道，前段时间让小慈受了很大的委屈。船上刺刀一事，我向你道歉。事关裴氏安危，还请小慈助我一臂之力。好，那我今晚就留在这里。侯爷，如此这般每日都活在谎言之中，和别人算来算去的，真的不累吗？人活于世皆有责任，既是责任，便不能言累。我知道，做任何一个选择都是一种伤害，但我必须选择。
守护重要的人和事。你睡里面，我在外面。是。裴衍的房中有何动静？熄灯了。姜慈呢？应该还在吧？还在里面。属下明白了，今夜宴席之上，大人想必是故意挑准时间，博取姜慈的信任与好感。唉，温柔刀啊，刀刀致命啊！大人好计谋。裴炎以为他跟姜慈最为亲密，却不曾想，大人已经悄悄渗透了。看来这注释本指日可待。李飞，属下在。今夜你去值守。啊？现在？现在。大人，外面风那么大呢。月黑风高，想必正是长风卫出动的时候。大人，属下明日还得跟您去铸造司查军械案呢。我查军械案本就只是走走过场，眼下还是找到燕氏姐妹最为重要。去吧。大人，大人。下官何振文见过裴组长。闹出如此大的风波，何大人，若非你能力有限，又焉能将劣等的兵器送去庆康？是下官的错，我未能及时发现库银亏空，只得购置劣材以赶工期，才使这批兵器出了问题。罢了，此事休要再提。我那侄儿本就精明极难对付，这回又带了个行事狂放的魏昭，两人一唱一和，更需倍加提防。何大人，你切莫让他们抓到把柄啊！请裴组长放心，南陵的局势天衣无缝，御史台查不出来，裴侯和魏指挥使也一定查不出来。有劳裴。爹，您何苦看他们脸色呀？识君之路，担君之忧。父亲，您吃的是朝廷的俸禄，为何要受这裴氏的气？你这莽撞的性子，还需好好打磨，否则迟早要吃亏的。这刚送走御史台，又来了裴衍、魏昭，爹，我们该怎么办呀？带着你的人去流民巷，把那些饥民抓起来，在城中找个隐秘之处都关起来。明日，裴衍和魏昭要亲临铸造司。江姑娘，童敏如何？童副将一切都好，你放心吧。我好不容易出来一次，想去集市转一转，正好可以买点食材给侯爷补补身体。他日夜查案，着实辛苦。江姑娘体贴侯爷，实属难得，我陪江姑娘一起。那魏指挥使无碍。既然我答应了少君，要把江姑娘完璧归赵，自然是不能先行离开了。哎，姑娘，过来看看鲜花吧。这是鲜花的种子，带回去种就能开出漂亮的花。我要这个。好，给你装好了。前面就是菜市了，我们过去看看吧。来鲜花啦，鲜花种子。来，您看看我这鲜花。哥哥给点钱吧，给点钱吧，哥哥。去找那个穿紫衣服的。找前面那个哥哥。
多心善！哥哥，救救我！公主，人心儿我公主。你不会对安城怎么样吧？我还没有蠢到光天化日之下当街行凶。说吧，找我什么事？你是月落人？月落人？我那天做了一碗不苦粥，只有你喝出来味道不一样。我只是说我不爱吃甜的。你说的是太甜了，而且是顺着侯爷和崔大哥说的。你说的太甜，其实就是不够涩。是吗？不苦粥初尝香甜醇厚，再尝苦涩入喉，滋味回甘。它有这种奇特的口感，是因为里面有一道涩中带甜的灵柩花，这种花只在月落才有，不苦粥亦是。在这世上，知道不苦粥并且尝过它正宗味道的人，恐怕是寥寥无几。只是一碗粥而已。可那日在树上，你明明要对我痛下杀手，你看到月落游记之后就晃了神，事后你还有意无意地向我提起过月落。还有呢？月落人，天生面容俊秀，你认识？你也是。所以你就故意说那碗粥是你研制的，想当我揭穿你？我在赌。赌什么？赌你是有家不可归的游子。游子在外，思乡之情总是难以安放，但是你心房太重了，让我找到蛛丝马迹太难了。所以呢，我就只能用一道家乡小菜来试你，哪怕只能勾出你的一丝恻隐动容就够了。就算我是月落人，你又能怎么样呢？你把小泥猫还给我呀，不然我就告诉侯爷，你怎么都跑不了。是吗？你信吗？被我说中了。你以为用他们就能要挟到我？从小他们就骂我是野丫头，天天对我冷眼相待，还用小石头砸我，我恨都恨死了。我还能顾得上他们的死活？但是我本来就是局外人，我也犯不着跟你撕个鱼死网破。这样，你把小泥猫还给我。我说过的，山隐隐，水迢迢，我保证跟你不再相见，我也不再坏你的事。姜慈，不是我要故意为难你，我们各为其主，你有你想去的地方，我也有我想做的事情。你还有主子？谁啊？他比我还心狠手辣，你还是不知道的好。是侯爷说的萧无暇？你不是萧无暇？你既然这么熟悉不苦粥，也应该知道，不苦粥只不过是一个民间的小吃，萧无暇可是月落的少主，他怎么会在街头吃这种下等东西？又怎么会因为一碗粥勾起他的思乡之情？那当晚进入别院行凶的人也是他？不该问的问题你就不要问了，我只能告诉你，我没有去过别院，更没有杀人。可侯爷还是会怀疑到你身上。只要裴衍相信你，就会相信我。什么意思？只要裴衍相信你不会背叛他、欺骗他，那让你毫无畏惧、自然相处的我，也就没有任何问题了。不过依我看，江姑娘应该不舍得再欺骗他了吧？只要让侯爷不再怀疑你，你就把小泥猫还给我。当然。好，一言为定。以后你若有事情不方便交谈，可以比个月亮，到时候我自会找个地方与你相见。我干完这票就跟你两清了，也没什么跟你说的。好。